做自由的模型 TC 哥为您分享。Hello， 大家好，欢迎各位收看这一期的魔恩分享。本期要和各位分享的是奇妙积木和王者荣耀联合出品的卓越版夏侯惇荣耀典藏皮肤无限飓风号拼装模型。无限飓风号也是我个人曾经拥有的第一款荣耀典藏皮肤，我的第一颗荣耀水晶没换我的天，直接换的这个皮肤。在此之前，奇妙积木也是出了好几款王者荣耀系列的拼装模型，从最初的0号赤炎、影琴之心到现在的无限飓风号，一共是出了13款。产品的质量和设计也是在一点点的进步，至少在外形上的改变还是非常大的。那么本期视频就来看一下这一款无限飓风号是有一个什么样的提升。顺带一提，本期不是恰饭，我自己买的。本款模型的盒子确实是很大一个，我拿到手的时候都已经惊呆了。一是这个超大的盒子，第二个是因为这个盒子它好薄啊。可能厂家也是想着做的大一些，能突出一点视觉冲击吧，毕竟放在商场里边得放正面吸引小朋友，当然也包括我。盒子侧面也说明了现在的奇妙积木就是启蒙，估计日后这个名号也不会再变了。后面就是一些产品的相关介绍，盒子设计整体的还可以，就是不太好收纳。话说本款模型购买的时候说是带了一个亚克力展示盒，不过并没有跟着模型一起寄过来，而是后续补发了这么个东西，还行，当个展示盒也可以。打开盒子，里边还加了很多的雪梨纸，在玩具上也就在一些成品里边是见过，可能是想突出一点高级感，但是这杂乱的堆放看着也就没啥高级感了。本款模型一共17块板件，基础说明书是给了1份。那么翻开第一页，里边还有一大堆的产品介绍，并且在中间还夹了一张标志贴纸，这一次是换成了 RG 那种的胶贴，是透明的，所以也不会出现以前那种带有色差的情况。说明书为全彩印的配置，每一物拼装都有分件指引，这一点还是比较不错的。本款模型一共17块板件，零件数量也确实不算太少，并且积木厂做这种零件最大的优点在于零件是特别板正厚实的，像启蒙这种老厂在零件的精度处理基本上不会有太大的问题。透明件这一次依旧是非常的通透，并且有大量的网状细节。本款模型在零件上也有部分的细节刻画，都比较清晰，不过在后续渗线的时候会感觉刻线的锐度不是太够，都是那种比较圆滑的，不太好渗线。并且本款模型也有采用按压式水口，但是大多数水口都不小，直接按压的话也容易缺肉，这边还是建议使用工具正常拼装。那么我们先看一下本款模型的骨架部分，没错，这一次没有积木零件，所以有着比较完整的拼装骨架。上半身整体来说还是非常的饱满，并且机械细节也是有一些刻画，但是到了腿部就非常的寒酸了，大腿甚至没有完整的骨架，只有一半，这个部分就比较可惜了。同时手臂这里也并非是完全连接在一起的，还需要外甲进行固定，也不算特别完整，这样就导致了一个比较难受的问题，腿部比较轻，上半身比较沉，站立的时候对于腿部的负担会大一些，这个一会儿再说。推进器背包其实是有完整的骨架内构，不过两侧的推进器组件是需要这个白色球形关节才能进行固定。除此以外，本款模型的驾驶舱部分也是有进行刻画，后面装上外甲可能就没有这么清楚了，所以先简单看一下。装上外甲之后就能看到本款模型完整的速度状态，不过很多细节凸起，如果不做渗线处理的话会比较怪，加上本身塑料原色的问题，整体的观感会比较一般，如果做个涂装或者是喷个消光可能会好一些。不过作为一款玩具有当前的表现，我个人感觉也是完全够用的。本款模型的内容物包括无限飓风号的主体、大刀一把、T1 单元手一对，同时算上推进器当前的状态，最高的高度是在27厘米，尺寸还是非常的巨大。在灯组的配置上，这一款模型最大的问题就是不够亮，再一个就是开启方式，本款模型的灯组是震动开关，并不是触碰开关，这一点就比较烦。在暗处点亮灯组，可以清晰的看到包括胸部的蓝色透明件，还有头部的透明件都会被点亮，而头部是通过了脖子的零件给它导光过去的。当前在暗处的状态，整体的亮度只能说表现一般，有颜色变化，但是不明显。一旦放在亮一点的地方，这个灯组几乎是没有变化的。除了灯组的颜色变化，本款模型的蓝色透明件也是采用了荧光材质，对紫光灯有强烈的反应，并且也可以看到本款模型在蓝色透明件的配置数量还是比较多的。不过很多透明件的底色是深色，并不明显。比较可惜的是，红色透明件并没有荧光效果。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头部，本款模型在造型还原上我感觉还可以，没有什么太违和的部分。为了还原夏侯惇独眼的设计，在头部内侧是设计了2个单独的眼睛分件，不过拆了眼罩以后再看这个部分还感觉有点萌。在面罩的部分也有针对红眼做出了战损的镂空，面罩内部的网格状细节也是清晰可见。不过对比海报的话，会发现模型头盔的碎裂程度并没有原本的那么大，海报上是直接碎成了2块，就像是独眼和刀疤一样，而模型仅仅是一个孔。
不过这里还想吐槽一下，头部装甲是单纯的左右合，带来的问题就是头顶这个部分会有明显的缝隙，如果这个部分能单独设计一个分件扣合的话，就更完美了。头部和胸部仅仅是依靠一个球形关节进行连接，可动还可以，不过活动一段时间以后，这个地方会有些松。无限疾风号的躯干非常的粗壮，这一整个胸部让头部和手臂都显得特别小。在胸部裸露的部分也是有一些细节刻画，感兴趣的朋友给它补一些色，效果也会更好一些。本口模型也有配置驾驶舱的展开机构，直接抬起就可以看到内部的驾驶舱了。而舱板的标志，准确来说，这个大框就是王者荣耀的图标，不过省略了一点，对比游戏海报也是一样的设计。不过从这个角度看，就能发现一个很明显的区别，无限飓风号的海报这里是方形的，而模型上这里还做了一个延伸的斜面，就导致模型的胸部对比海报还要更宽一些。虽然看着比较粗壮，但是内部比较空，主要还是安装这个灯组是占了很大的地方。在后面也可以看到腰部这里还有一个凸起的卡扣，设计上我认为是用来防止腰部活动不稳的辅助固定零件。刚拼完确实有这样的功能，但是我这个也拼一段时间了，这个卡扣就几乎没啥用处了，也卡不住，甚至没有咔的一下的手感，在部分角度下也确实撑不住这个背包的重量。腰部的关节设计也就比较简单了，有一段弯腰可动，幅度还行，另外就是侧摆可动，在活动的时候两侧零件还会被撑开一点，也算是有点让位。另外还有一段腰部平转，这个部分怎么说呢，设计的有点过于草率了。虽然我知道这是一款设计比较简单的拼装模型，分件基本上都是从剪了，但最后的效果确实不太好。在肩部这里还有一块装甲是可以进行展开，不过内部也没有什么细节，对于后续手臂的抬起可动也没有啥帮助。手臂整体的设计我个人是比较喜欢的，基本上该有的东西都有，不过在手臂和胸部连接的部分采用的是这样的关节设计，感觉和整体的风格会有些突兀，不过实用性确实也还行，就是有点麻烦。该关节的紧实度没有问题，并且能保证肩膀的抬起和放下角度，另外还可以调整角度实现手臂的前伸和后仰，就是这个调整的过程需要手动处理一下。肩甲的尺寸也确实不小，不过对于手臂的可动影响几乎是没有的。首先就是肩甲的正面装甲是带有可动，另外整个肩甲都可以活动90度，为手臂平台让位，提升手臂的可动范围。肩甲侧面和后面的装甲也都带有独立的可动设计。另外在手臂平台的时候能够看到，这里还有设计防穿帮的零件，最大限度保证可动后的一体性，这个还是要给好评的。上臂平转和腰部存在一样的问题，容易穿帮。手肘是采用了3段式结构，活动紧实度和角度都还可以，问题不是太大。并且在手肘活动的时候，后方也有拉伸防穿帮的设计，一体性会很好。手臂侧面的这个黑铁色零件是本口模型唯一带有漆面的，虽然不太清楚为什么。造型手是提供了2对，一对是开掌手型，手型的角度还可以，大拇指也有单独的可动，不过内部是有偷胶的，根部是球形关节进行连接。另外一对是握持手型，中间的大圆孔会比较突兀，主要还是用来固定握持大刀，并且造型手的根部是更换成了柱形卡榫，安插的会比较紧，算是为了保证可动的稳定性做的妥协，不过摆动作就会比较难受了。另外来直接看一下这把武器，尺寸确实不小，当前的长度在27厘米，刀刃的部分还可以给它外拉一段，拉伸的过程也是有卡位可以固定，这个时候的长度就来到了28厘米。尾端这里还有2个喷口推进器，也是可以进行单独的活动。不过这把刀并没有还原出游戏里边链刃的分开设计，而且我忘了是开1技能2段还是开被动的时候，整把刀都会变成蓝色的状态，模型上并没有做出来，比较可惜。不过也算是我个人的一个小想法，整把刀的造型我个人还是蛮喜欢的，并且尺寸不小，视觉冲击会很强，拿在手里的稳定性也没有问题，就是摆动作会难受一点。裆部的设计就非常简单了，主要能说说的部分也就是在裙甲了。首先整个侧裙甲都是通过这个卡扣连接在了裆部，上面还安装了一个白色的外甲用来填补空隙。侧裙甲则是球形关节进行连接，可动性还不错，并且整体的分色处理也比较优秀，裆部后方会更完整一些。后裙甲也是带有独立的可动设计。那么接下来就到了大腿的部分，这个部分的问题会比较多。首先就是胯部采用了和肩膀一样的设计，但是稳定性不好，在大腿进行活动的时候，这个关节会自动往外拖出，就导致摆一些动作会容易倾倒，所以这里的重心卡榫需要给它加固一下。至于大腿的可动角度相对来说还可以，但是整体的手感就没有手臂那么紧实，会感觉有一些松。大腿根的平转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零件包裹的还不错。膝盖部分是采用了3段式结构，加上外甲没有过多的干涉，整体的可动是在180度，并且防撞帮的设计处理也还不错。
脚腕是采用了球形关节，并且脚掌和小腿部分也会有一段空档，看着比较怪。脚掌前后的白色零件也是带有一段的可动，但是脚腕的平转会很松。前台和侧摆相对来说还好一点，但是这个平转比较影响摆动的时候的角度，加上我这个桌面是白色的 PVC 背景布，比较光滑，胯部还没有那么紧实，上半身还比较沉，就导致摆动作几乎是不稳的。这也是这一款模型最大的问题。如果桌面没有那么光滑，可能还好一些，不过也会是角度限定。最后还有飓风号的这个大背包，尺寸也确实不小，通过大的锥形卡榫和2个小卡榫直接固定在了主体上，稳定性肯定是没有问题，就是上方会有一个很大的孔位，完全不知道是干什么的，这个很突兀。另外，背包两侧推进器是球形关节连接，稳定性还可以，并且推进器所有的零件都是带有可动的，整体的可动玩法会比较丰富，并且关节都比较紧实，把玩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就是有这个白色零件可能会松一些。不过这一款模型比较可惜的是，没有无限飓风号回程或者是飞行状态的那个带机翼的背包。但是我后面又想了想，他妈上面这个孔位不能是给那个背包留的吧？总的来说，这算是一款我个人感觉还不错的产品。首先，因为我个人玩王者荣耀，也很喜欢无限飓风号这款皮肤，所以针对这一款模型的外观设计和造型会有一定的好感。不过，我相信也会有朋友不喜欢这个外观，所以我个人建议不要去买自己不喜欢的东西，毕竟第一眼的观感会很重要。再就是启蒙本身也做了很多年的积木模型，在零件质量和精度处理也有一定底子，所以本款模型的组合度是比较顺畅的。大尺寸的造型虽然没到量大管饱的状态，不过也还说得过去，就是定价170多块，确实有点贵。现在的话好像是在110多到120多块。虽然这一款模型已经脱离了拼装积木的特性，类似于波洛克传奇变形金刚系列一样，只有灯组算个积木块，其他的都是开模零件。不过在肩部和胯部还是采用了类似于积木关节的思路，加上零件表面会比较油，在这些关节部分稳定性比较差。再一个就是脚部零件比较少，上半身还要沉一些，对关节会有一定的影响，不稳定。所以即便是脱离了积木模型的定位，还是有一些地方是需要进步的。王者荣耀这个 IP 里面还有很多机甲皮肤可以拿出来做，而且像前面出的几个0号赤炎、隐形之心、降台战甲、金属风暴也可以迎来重塑，或者出个晋级墨子号也是个不错的选择。当然了，这也是我个人的想法。这一款奇妙积木无限飓风号算是一款不太完美却还可以的产品。本期的新狗模分享到这里就已经全部结束了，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